大家好，欢迎来到悬案第一现场，我是路易斯。在人类的想象中，越狱这个主题总被镀上一层复杂的光晕。从《肖申克的救赎》里那把藏在圣经中的石锤，到美剧《越狱》中迈克尔·斯科菲尔德那布满精密蓝图的纹身皮肤，这些故事之所以让我们惊叹，或许是因为他们触碰到了我们内心最深处的某种共鸣，对束缚的本能抗拒，对自由不顾一切的渴望，以及渺小个体对抗庞大体制时那种悲壮而迷人的英雄主义想象。今天我们要讲述的故事比任何编剧的脑洞更为离奇，比任何电影的桥段更为惊心动魄，因为它真实的发生在这颗星球上安保措施最为严密的美国纽约州的克林顿监狱。让我们首先将目光投向纽约州北部靠近美加边境的丹尼莫拉镇，这里矗立着一座由花岗岩和钢铁构筑的巨型堡垒——克林顿监狱。它始建于美国内战结束那一年，1865年。一个半世纪以来，这座监狱以其密不透风的安全记录著称，被誉为美国最安全的监狱。高耸的瞭望塔、层层嵌套的铁丝网、无死角的监控探头，以及一套成熟的、近乎冷酷的管理体系，共同铸就了它150年无人逃脱的神话。然而，所有的神话都有被打破的一天。2015年那个燥热的初夏，克林顿监狱150年不败的金身被悄然凿开了一道裂缝。故事的主角是两位绝非寻常的囚犯，大卫·斯威特，时年34岁，曾经用偷来的枪械实施抢劫，开了15枪打死一名副警长，还驾车碾压其尸体，被判处终身监禁，并且不得假释。他的智商高达160，堪比爱因斯坦，精通多门外语，在狱中他的绰号是教授。理查德·马特，时年48岁，早年因为被解雇，他绑架76岁的前上司，疯狂地折磨他，最终将其杀害。随后马特将尸体直接抛弃在河里，逃到了墨西哥，最终因为在墨西哥又犯下了命案而被逮捕，在2007年被引渡回美国。这两个人是监狱系统里两枚需要重点看管的危险品。谁都没有想到，一场堪称公益级的越狱行动在24小时监控的眼皮底下开始了。接下来让我们一同回溯时光，层层抛开这几被誉为美国最完美监狱背后的惊人细节。2015年6月6日清晨5点30分，美国纽约州克林顿监狱的狱警像往常一样开始早间点名。这里关押着约3000名重刑犯，高耸的石墙、带刺的铁丝网、24小时监控摄像头构成了150年来无人成功逃脱的神话。当狱警走到地区牢房时，发现了一丝异常。大卫·斯威特和理查德·马特的牢床上似乎有人躺着，盖着被子，但一动不动。按规定，早晨点名时，囚犯必须起身应答。狱警敲打牢门，依然没有反应。此时，一种不祥的预感爬上心头，狱警慌了，赶紧打开牢门，掀开被子，眼前的景象让他们倒吸一口冷气。床上躺着根本不是人，而是两个用囚服改装的假人头。真正的斯威特和马特已经消失得无影无踪。警报声划破清晨的宁静。150年来，克林顿监狱的越狱警报第一次真正响起。警报瞬间响彻整个监狱，警卫冲向他们的牢房，发现了第一个惊人的线索。在两张床后面的墙壁上，各自有一个整齐切割出来的方形大洞，洞口边缘光滑，刚好够一个成年人钻过。洞的后面是监狱复杂如迷宫的蒸汽管道和维修通道系统。他们不是破门而出，而是拆墙而走。更令人脊背发凉的是，在马特牢房的洞口旁，用黑色记号笔写着一行字，指向隔壁空无一人的斯威特的牢房：祝你有美好的一天。旁边还画了一张讽刺的笑脸。这句充满挑衅的祝福让所有狱警不寒而栗。两个极度危险的杀人犯去了哪里？他们是怎么做到的？一场规模空前的追捕
从这一刻正式拉开序幕。调查立刻展开。当警方和狱方仔细勘察现场后，一个近乎工程级的越狱计划才一点点浮出水面，其精密程度令人啧舌。第一步，获取工具与情报。调查发现，斯威特和马特至少准备了好几个月，甚至更久。他们如何得到工具的？答案就在模范囚犯的身份里。斯威特在监狱工厂工作，有机会接触并偷偷带回一些基础金属材料，而更关键的切割工具是通过监狱的腐败人员和利用探访从外部走私进来的。他们可能拥有小型手电钻、切割砂轮、钻头等。同时，他们不知从何处搞到了监狱部分管道系统的示意图。要知道，克林顿监狱建于19世纪，其地下管道系统错综复杂，宛若迷宫，连很多老狱警都说不清全部的路径。没有图纸，在里面乱钻，无异于自杀。第二步，夜间施工。他们的牢房相邻，窗户都紧贴同一面墙。每天晚上，当监狱进入静默时间后，他们就开始了漫长的挖掘工程，用衣服、毯子吸收噪音，用自制的油来润滑切割部位，减少摩擦声。他们像两只耐心的鼹鼠，一点一点地切割着厚厚的钢铁和砖墙。这个过程持续了无数个夜晚，期间他们必须处理好切割下来的碎屑，并巧妙地利用海报或杂物遮挡住洞口。每天清晨，在警卫查房前，他们要把一切恢复原状，假装无事发生。这种心理素质堪称恐怖。第三步，选择时机与制造假象。6月5日晚，一切准备就绪，他们用杂物在床上做出假人，然后钻过墙洞进入管道间。他们甚至用绳子将洞口的切割下来的墙块拉回原位，从里面虚掩住，以延迟被发现的时间。最关键的是，他们选择了一个绝佳的时间窗口，周五深夜开始行动。因为按照惯例，周末的监狱管理和人员巡查会比平时稍微松懈，他们为自己赢得了近12个小时的逃亡黄金时间。当6月6日清晨，警卫发现时，他们早已远走高飞。警方判断，两人通过管道系统，最终从监狱外面一个蒸汽管道的人孔盖钻出，消失在丹尼莫拉小镇外的茫茫林海与山林之中。一场宛如《肖申克救赎》现实版的越狱，竟然真的成功了。但他们能逍遥多久？越狱消息震惊全美，纽约州出动了超过1400名警力，甚至动用了直升机、红外热成像仪和警犬。搜索范围以监狱为中心，覆盖了数百平方英里的茂密森林和丘陵。最初的几天，搜捕毫无头绪，森林太大了，足以隐藏任何踪迹。直到6月13日，案发1周后，转机出现。在距离监狱约15英里外的一间林中小屋，主人报警称有人闯入。警方赶到后，发现了明确的生活痕迹：食物被偷走，一件灰色囚服被换下丢弃。最重要的是，在现场提取到了与2名逃犯匹配的 DNA。警方立即缩小包围圈，设置大量路障，悬赏金额也一路飙升。小镇居民人心惶惶，锁紧门窗。媒体开始24小时滚动报道，2名逃犯的照片铺天盖地。在巨大的压力和物资匮乏下，这对越狱兄弟的联盟开始出现裂痕。这也是几乎所有双人逃亡故事里必然上演的戏码。大卫·斯威特年长，目标是活下去，隐姓埋名；而理查德·马特性格暴戾、酗酒且极其自负。有证据表明，在逃亡途中，马特可能因为酗酒和意见不合，对斯威特产生了威胁。长期的饥饿和紧张也让斯威特对这位疯狂的同伴越来越不信任。6月20日，案发2周后，警方接到了决定性举报。一名司机报警称，在距离监狱30英里的公路上，差点撞到了一个背着包、心迹可疑的男子。警方在该区域展开地毯式搜索。6月26日，马特在拒捕时被美国边境巡逻队击毙。马特的死暴露了斯威特的位置和方向。警方知道他拥有一把枪，且已经杀人，
危险等级升至最高。6月28日，在纽约州康斯特布尔镇附近，一名女子报警称自家小屋被人闯入，有枪被偷，食物丢失。警方直升机和大批警力火速合围。下午，一支特警小队在树林中发现了精疲力竭、正在生火煮食的大卫·斯威特。双方发生了短暂的交火，斯威特被警犬扑倒，最终投降。此时距离他们越狱整整过去了22天。被捕时，斯威特的第一句话是：“我自由了吗？”随后又说：“你们终于来了，我快累死了。”那么，斯威特和马特究竟是如何找到监狱的漏洞，顺利实施越狱计划的呢？下面才是这起案件最核心、最精彩的部分。要理解这场惊人的越狱，必须先了解逃脱的两个人。大卫·斯威特，34岁，因谋杀一名副警长被判终身监禁，且不得假释。他能说流利的俄语和西班牙语，阅读广泛，尤其痴迷军事和工程类书籍。监狱的心理评估报告写道，他拥有操纵他人的天赋，极度危险，永远不应被释放。斯威特在狱中有一个绰号“越狱艺术家”，这并非空穴来风。1998年，他曾用一罐辣椒粉袭击狱警后成功逃脱，逃亡数月后才被重新抓获。被关进克林顿监狱后，他对狱友说：“任何监狱都有漏洞，只是需要时间和耐心去发现。”理查德·马特，48岁，经历更加黑暗。1997年，他绑架、折磨并杀死了自己的前老板，随后潜逃到墨西哥，在那里又因杀害一名美国商人而被逮捕。服刑期间，他再次尝试越狱，失败后被引渡回美国，最终被判25年监禁。马特擅长绘画，在狱中靠为其他囚犯画肖像换取物品。他的画作中反复出现两个主题：自由和飞翔。狱警曾在他的笔记本上发现一行字：要么自由，要么死亡。这样两个人被分到相邻的牢房，就像将两种危险的化学物质放在了一起。监狱长后来承认，这是我们犯下的最大的错误。斯威特和马特知道，单凭他们两个人不可能突破克林顿监狱的重重防线，他们需要一个桥梁，一个连接监狱内外的人。他们的目光锁定了乔伊斯·米切尔，51岁，监狱工业项目主管，负责监管监狱裁缝店。米切尔在监狱工作已经有7年，丈夫也在同一座监狱工作，夫妇二人住在监狱附近的镇上，生活平静。在同事们眼中，米切尔并不起眼，微胖，相貌普通，性格内向，总是独来独往。但在斯威特和马特的观察中，他有着致命的弱点：孤独，渴望关注，婚姻不幸福。越狱计划始于2014年的秋天，采用了一套精密的心理操纵方案。第一阶段，建立好感。斯威特开始主动与米切尔交谈，称赞他的发型、衣着，询问他的生活。马特则为他画肖像画，把他画得比本人美丽得多。你有一双我见过最善良的眼睛，马特在递给他画作时说。第二阶段，分享秘密。斯威特向米切尔坦白自己的悲惨童年，被虐待，被抛弃，不得已才走上犯罪的道路。这些故事半真半假，混合着真实的司法记录和他虚构的悲惨细节。我从未遇到过像你这样理解我的人，他说。第三阶段，建立依赖。两人开始向米切尔请求小小的帮助，一本额外的杂志，一些糖果，有时是裁缝店里的碎布料。每次帮助后，他们都表现得感激涕零，让米切尔感受到自己的重要性。第四阶段，情感操控。2015年2月，斯威特开始写情书给米切尔，每天最期待的时刻就是看到你走进裁缝店。他在一封信中写道，马特则暗示三人可以建立特殊关系，出狱后我们可以一起生活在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地方。米切尔的心理防线逐渐崩溃，他开始给两个人带违规物品。
指甲钳、小刀片、地图。她的丈夫后来告诉调查人员，她变得越来越疏远，总说工作压力大，有时深夜醒来，她发现她在哭。斯威特和马特的越狱计划是一台由无数精密齿轮组成的机器，每个细节都经过精心计算。首先是通道，两人牢房的墙壁后是一条通往监狱地下管道的通道，这些管道建于19世纪，错综复杂如迷宫，但理论上可以通往监狱外墙。问题在于如何穿过牢房的铜墙铁壁。解决方案来自监狱的维修疏忽。一次水管维修后，墙壁上的检修口没有被正确焊接，只是用一层薄钢板覆盖。斯威特用米切尔偷偷带入的钢锯条，每晚花费数小时切割钢板。为防止被发现后，他用牙膏混合监狱灰尘填补锯痕，白天贴上从杂志撕下的明星海报遮挡。其次是作案工具，越狱需要专业工具，切割钢筋的液压剪，在管道中导航的指南针，打开人孔盖的撬棍，这些不可能通过常规渠道获得。斯威特设计了一套蚂蚁搬家系统，他将所需物品列表交给米切尔，米切尔利用监狱工业项目采购的机会，分批次购买并带入。工具被藏在裁缝店的布料卷中，食堂的食品包装袋里，再由米切尔乘巡逻间转交给两人。最关键的物品是一把电动研磨机，米切尔将其拆解，零部件分3个月带入监狱，斯威特在牢房中重新组装。第三就是选择最佳的时机，越狱时间定在6月5日晚至6月6日凌晨。这个时间点的选择考虑了几个因素：周末前夜狱警警惕性较低，天气预报显示有雷雨，可覆盖噪音。监狱的一项维修工程刚刚结束，部分安防系统尚未恢复正常。为防止夜间巡逻发现他们不在床上，两人制作了假人头，材料来自监狱艺术班的颜料、理发店收集的头发、监狱发放的睡衣。为让呼吸效果更真实，他们在假人下方安置了小风扇，使被单微微起伏。地下管道的尽头是一个直径24英寸的人孔盖，位于监狱外墙外的一条街道上。这个出口距离最近的警卫塔仅30米，但被灌木丛部分遮挡。斯威特通过米切尔获得的地图发现了这一点。人孔盖从内部被螺栓固定，解决方案令人惊叹。斯威特用食堂偷来的黄油制作了润滑剂，使螺栓可以静音旋转。然后他用自制的扳手，用床架铁条和食堂的烧饼焊接而成，在凌晨2点至4点之间，花了整整2个小时才打开盖子。6月6日凌晨4时30分，斯威特和马特爬出了人孔盖，呼吸到了150年来克林顿监狱第一个越狱者呼吸到的自由空气。但他们知道，真正的挑战才刚刚开始。两人根据事先计划，直奔3英里外的一处狩猎小屋。米切尔本应在此处接应他们，并提供车辆、枪支和物资，但最后一刻，米切尔恐慌发作，没有出现。这是一个灾难性的意外。斯威特后来告诉调查人员，我们站在雨中等了2个小时，那一刻我知道，我们只能依靠自己了。两人不得不改变计划，徒步向加拿大边境方向前进。他们利用在狱中学习的地图阅读技能，避开主要道路，沿着森林和田野移动。越狱被发现后，纽约州启动了史上最大规模的搜捕行动，悬赏金额从5万美元逐步提高到了10万，最后达到23万美元。斯威特和马特展现了惊人的野外生存能力，他们只在夜间移动，白天躲在废弃的建筑物或密林中，从不生火，只吃罐头食品和从农田中偷来的生蔬菜，用塑料布和树枝搭建临时的遮蔽所，位置每日更换，在溪流中行走以掩盖气味，躲避警犬的追踪，偷窃沿途遇到的度假小屋，
但小心不留下明显痕迹。6月20日，他们闯入了一处湖边小屋，屋主后来告诉警方，他们吃了我的食物，睡了我的床，但离开的时候把床铺整理得非常干净，盘子洗干净。最奇怪的是，他们在我的书桌上留下了一张手绘的感谢卡。这张卡片后来被鉴定为马特的作品，画着一只鸟飞出笼子，下面写着：抱歉，借用你的地方，我们不是坏人，只是想要自由。随着搜捕圈缩小，两人的关系开始紧张。马特想冒险进入小镇获取更好的物资，斯威特坚持保持隐蔽的模式。6月25日，一场激烈的争吵后，他们决定分头行动，这是一个致命的错误。6月26日，马特在距离监狱30英里的一家便利店附近被一名录影者发现。当警方赶到时，他喝醉了，手持一把偷来的猎枪。对峙中，马特举起武器，被特警队员当场击毙。尸检显示，他的血液酒精浓度高达 0.18%。斯威特的情况则完全不同。6月28日，他在一片森林边缘被一名巡逻警察发现。令人惊讶的是，他没有抵抗，而是平静地举起双手。他说：“我受够了，带我回去吧。”后来在接受审讯时，斯威特说：“当我听说马特死了，我知道游戏结束了，但我很高兴它结束了。在森林里的那些夜晚，我意识到真正的监狱不是石墙和铁丝网，而是我自己的头脑。”丘伊斯·米歇尔在越狱发生后第2天向警方自首。2016年，他因帮助越狱和违禁品走私被判处7年监禁。法庭上，他哭泣着说：“我不知道我怎么了，他们让我感到特别，而我一生中从未感到过特别过。”心理评估显示，米切尔患有邦尼与克莱德综合症，一种对罪犯产生病态迷恋的心理状态。她的丈夫在审判后与她离婚。戴维·斯威特被转移到超级最高安全级别监狱，单独监禁，每天23小时。他不再被允许接触任何工具，甚至吃饭用的都是塑料餐具。2020年，他在监狱中完成了法学学士学位，目前正在上诉自己的终身监禁判决。斯威特和马特的越狱之所以震撼美国社会，不仅因为他们的戏剧性，更因为他提出了一个令人不安的问题：当一个人将全部智慧用于对抗体制时，体制真的安全吗？也许此案最终极的讽刺在于，斯威特和马特用150年来最精妙的越狱计划，证明了没有任何物理监狱能困住决心自由的人。但他们的结局又证明了，有些监狱是无形的，过去犯下的罪行，对他人的伤害，自我的执念，这些才是真正的终身监禁。克林顿监狱越狱案最终被载入史册，不是作为英雄史诗，而是作为一则现代寓言，关于自由的幻觉，关于体制的脆弱，关于人类心灵中那些光明与黑暗交织的复杂地带。而那座监狱的高墙依然矗立，在纽约州的森林中沉默地提醒每一个经过的人，有些边界可以被突破，但每一次突破都会留下永远的痕迹。好，感谢收看本期节目，别忘了订阅频道，我们下期再见。